你知道吗？你的每一个想法发送给宇宙之后，真的有东西在回应你，只是你看不见、听不见而已。也就是说，你要大胆地许愿，你可以许愿你喜欢的人也喜欢你，可以许愿自己明年能赚100万，也可以许愿自己一定能够遇到贵人。这背后的原理就是量子纠缠和著名的波粒二象性实验。今天我将用通俗的语言一次性让你搞明白量子纠缠究竟是咋回事。首先，我们的眼睛只能识别400到700纳米的光波，宇宙中几乎90%以上都是暗物质，我们是看不见的。如果说有个东西很亮或者很暗，在我们的面前我们都看不见，所以说我们的眼睛能够看的东西实在是太有限了。其次，我们都是由能量组成的，能量之间一直都是由信息传递的，这就是为什么有的人你之前不认识他，你靠近他你就会觉得很开心，或者有的人你靠近他你就会觉得浑身难受，这也是因为他们身上的气场能量的不同。说完了能量，我们来说一下量子纠缠。量子纠缠就是2个或者多个相互纠缠的粒子之间的一种神秘关系，它们之间一直是有信息传递的，而这种信息传递哪怕相隔很远，这些没有任何介质也是可以传递的。如果说你把其中一个量子的行为状态给改变了，你会发现另一个量子也会瞬间改变，而且这种改变速度是不受时间空间距离影响的，哪怕一个在地球，另一个在外太空，你把一个改变了，另一个就会瞬间改变。所以你看你的思想它是由能量构成的，能量放在一起就是一个量子，也就是说你是由量子构成的，且量子之间它一直纠缠在一起，一直有信息传递。所以你要明白，你的每一个思想发送给宇宙之后，真的有东西在回应你，只是你看不见听不见而已。我们的眼睛、耳朵能够看见、能够听见的东西实在是太少了，不到5%，并且量子纠缠有一个非常怪的脾气，这个怪脾气就是观察者效应。最著名的实验就是波粒二象性。在这个实验中，当你去看量子和不去看量子的时候，它的状态是两样的。你不去看它的时候，它的状态是朦胧不确定的，你观察它的时候，它的状态就会坍缩成你脑袋中看到的那个样子。所以说，我们每次向宇宙下完订单之后，脑袋里面就要去把我们想要的东西视觉化。其实这个过程就是参与了那个量子坍缩，只要你能够视觉化，你想要的就已经在看不见的世界里面存在了。如果你脑袋里不去看的话，量子它就处于朦胧的、不确定的状态。但是因为你在脑袋里面去看了、去想了，它就参与了量子坍缩，坍缩成你看到的样子，那它一定会奔你而来，因为你把它创造出来了。说的直白一点，就是所有的东西都是无中生有的，不是科学的尽头是玄学，而是玄学的尽头可能真的是科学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当你在想一个人的时候，那个人一定也在想你。
从量子的角度来讲，意识即量子，就是说你有什么样的意识发散出去，便一定会有相应的量子来纠缠。所谓的同频共振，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就是如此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宇宙会根据你的内在能量，自动地给你匹配外在相适应的物质。那么你会问，我很爱金钱，为什么得不到呢？我也很想得到满意的另一半，为什么得不到呢？想要理解这些，首先你要懂得什么是外在物质。其实外在物质就是三维物质世界里具体的人事物。名利。内在能量是什么呢？就是内在高维世界里的爱和智慧的水平，也就是你的每一个起心动念。从能量守恒来讲，有多少人因为你而受益，有多少人纠缠，就有多少能量回流。所以一个人想要越来越好，只能创造好的纠缠，激励他的，使里万物必然返还。就像刚才所说的，你在想一个人的时候，他也在想你。这时候的纠缠往往让人分不清楚，是我先想的他，还是他先想的我。而每一个念头是超越时间和空间的，甚至就可以包括过去的过去，未来的未来。你当下对某一个人的一种感受，说明曾经有无数次一样的纠缠。而想要解除纠缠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向内观察。内在是意识、思想、精神的高维世界，而外在是人事物、名利的低维世界。高维世界决定低维世界，低维世界扰动高维世界。其次，当大多数人没有觉醒开悟，都是用外在决定内在，把自己的安全感、幸福感交给了外在，不停地拼命地追逐身外的人事物，内在被外在塑造，而外在的无常又会加剧内在的恐惧感和匮乏感，终究会更加痛苦、焦虑、备受煎熬。而恐惧感和匮乏感会深深地抑制他的爱和智慧，造成了不被觉察的束缚和局限，最终在低水平的人生里打转。比如说金钱，你为什么得不到你想要的金钱？这取决于你怎么定义金钱和如何看待金钱。比如你同时炒股票赚了很多的钱，你因为嫉妒开始冷嘲热讽，这恰恰说明你内在的金钱通道是不通畅的，不允许他人拥有，就是在拒绝自己拥有。财富不来，也可以说你的潜意识一直在拒绝，归根结底是内在有没被解决的匮乏漏洞，这些都会化为财富的漏洞。再往深了讲，就是缺爱，缺乏安全感，即使事业再大也缺。因为大部分人只相信自己眼中看到的有形，而忽略了看不见的无形。又比如你的前男友或者前女友背叛了你，你的内心就会塑造出男人和女人都是骗子的信念，就在你的心里形成了卡点。即使你遇到了新的人，你也一直会重复之前的相处模式，所以你就总谈不好恋爱。那么该怎么办呢？只有主动地提升内在的能量，让宇宙给你匹配一个相适应的外在物质。记住，不用担心你外在的人事物，只需要操心你的内在。
宇宙从来都是精准匹配，不管你要不要它，都会匹配给你。关键是什么？就是你对内在能量爱的体验和智慧认识的深刻程度，这决定了你内在能量的强弱。爱和智慧是相辅相成的，你真正懂得了爱，必然会在爱里面发现越来越多的智慧，而真正的智慧提升了，也会在智慧里面看到越来越强大的爱的力量，你的内心也就会自然地回归清净，甚至你能够感受到他人内心的能量流动。好比你或许也会有这样的时刻，他人的想法你可以脱口而出，这也是能量匹配。量子纠缠前提是心很清净，所以说我们的起心动念决定着纠缠什么，匹配什么，说到底就是你的想法，你的善意或者恶意，以及你持续的动作，最终决定了你世界里的所有。如果从现在开始，你能够认识自我，亲近自我，填充自我，超越自我，你就可以创造出自己理想的生活。因为每一个意识都会形成印记，遍布宇宙，在条件成熟的时候会化作你的生活。仔细观察你会发现，在人生的道路上会有一种莫名的力量，指引你去该去的城市，见你该见的人。或许还会有突发的事件推着你们的关系往前走，只有亲身经历过，再回头看，或许才能看懂，这是天道的布局和用意。或许我们命运的本质可能就是量子纠缠，那么你想不想知道是先有因还是先有果？是先有知道还是先有做到？是先有觉察还是先有改变？是先有提出问题还是先有解决问题？相信你一定会说，先有前者，再有后者。那你可能错了。量子力学告诉我们，因与果是同时发生的，知道和做到是不可分割的。觉察即改变，提出问题其实就是解决问题。在没有接触量子力学之前，你也许觉得这很颠覆认知，然而这才是世界的真相。那么到底什么是量子纠缠呢？我用最简单的语言告诉你，其实就是微观量子世界中的两个粒子，能够穿越时间和空间的限制，实现了瞬间的感应和相互作用。这也就是因果同步，因与果是同时存在的。这种现象有没有让你难以接受呢？接下来我以游戏为例子，在游戏里你释放技能的那一个瞬间，能否击中目标其实已经是确定的，因为游戏规则是由底层的代码决定的。但是你在释放技能的那一瞬间，你是看不到结果的，你只能盯着屏幕几秒钟，然后才能够判断结果。其实结果早已存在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。我们的世界和游戏类似，潜意识决定了起心动念，起心动念决定了行为，行动决定了结果。其实所有的结果全在起心动念的那一刻就运算好了，只是我们看不见而已，只能等待它的发生。因为在量子的世界里面是没有时间的先后概念的，所以绝大部分人是因为肉眼看见才相信，极少数人是因为相信就能看见。这个相信就是信念，人们把自己能看透的现象
称为规律，把自己看不透的现象称为命运，那这对我们普通人有什么启示呢？其实成功最重要的不是能力，能力从来都只是信念的结果，而你相信什么，你最终就会成为什么。如果你认为一件事情是不可能的，那你一定会失败，因为人只会巩固自己已有的想法，你会不断地去找证据，去论证你的消极的世界观，那么你一定能够找到。但是如果你认为一件事情是有可能的，你会更容易成功，因为你会不断地去寻找成功的方法。态度正确，你就成功了一半了。至于强调那些天赋重要的言论呢，我认为这个世界本身就没有绝对正确的答案，只有利和弊，天赋和努力哪个更重要？这种是非论根本就不重要。相信什么世界观对你的人生更有利，拿到结果才更重要。但凡懂点量子力学，你将比90%的同龄人超前一步，拥有看清未来的能力。量子力学到底有怎样的魅力呢？一定要认真看完接下来的内容，或许你会对量子力学有不一样的看法，很有可能改变你的命运。我用3点讲讲其中的原因。首先，第一点，之所以有那么多的人反驳相信宿命论，都是因为初中物理学的太好了，却一点都不懂量子力学，因此科普量子力学知识任重而道远。初中我们都学过能动力学，只要知道一个物体起始的速度、质量和受力情况，就能够计算出这个物体在未来某一时刻的具体位置。延伸到哲学上，就成了未来发生的一切事早已被起始状态设定好了的。比如你的人生从宇宙诞生的那一刻起就已经被设定好了，你能看到这个视频也是被设定好了的。这就是经典的机械决定论，也叫做宿命论。这时候有人就会问，物理学跟哲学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其实哲学的基础是世界观，而世界观是由物理学的极限所影响。早期的物理学起源于哲学，物理学的巨人牛顿撰写的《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》一书，就说明了物理学与哲学有密切的关系。因此早期的物理学与哲学在研究领域中并没有多大的区分。前面讲的都是初高中的物理，如果你继续读了大学，并且接触到了量子力学，你们是不是觉得很难懂呢？其实它跟传统的物理一样简单。你之所以觉得难，是因为你接触的机会太少了，接触的时间太晚了，大脑被传统的物理先入为主了。况且很多人都没有读过大学，读过大学并选择物理方向的又少之又少。量子力学无非就是物理理论，物理理论就是对自然现象的归纳。所以你面对的不是晦涩难懂的量子力学，而是不太容易理解的自然现象。其次，第二点，我们面对的世界无非就是宏观和微观世界之分，而宏观和微观世界的分界线就是原子。比原子大的物质就是宏观世界，比原子小的物质就是微观世界。
量子力学研究的就是微观世界的物理现象。一开始，物理学家以为微观和宏观世界的物理规律是一样的，但是后来发现，微观世界和宏观世界几乎没有什么共同点。如果微观世界和宏观世界的现象是一样的话，那也就没有量子力学什么事儿了，直接用流动力学就能够描述微观世界的现象了。那现在的物理理论就简单得多了。微观世界让人类困惑的是，电子绕原子核运动的规律琢磨不透，并不像地球绕太阳一样的圆周运动。电子的轨道根本就没有确定的轨迹，电子绕原子核的运动是随机的，任何计算都无法精确地得知电子下一秒的位置，所以电子的运动又否定了我们初中所学的物理知识。其实除了电子，所有的微观粒子的位置都是随机的，需要用概率来描述，而我们人体又是由微观粒子组成的，所以这就意味着人的命运并不是被决定好了的，人的意志是可以逆天改命的。最后一点，为什么说量子力学有魅力呢？如果没有量子力学的存在，市面上我们能够接触到的电子产品的种类将会直接锐减99%以上，因为电子产品的核心芯片用到了大量的量子力学理论。可以毫不夸张地说，谁对量子力学有更深入的了解，谁就能够掌握人类未来的发展方向。其实这个宇宙的规律本来就没有宏观和微观世界之分，本质上都是由微观世界的现象所主导的。量子力学中的量子纠缠、量子叠加态等等这些现象才是宇宙中最普遍、最正常的现象。我们之所以无法理解它们，是因为我们生活在已经坍塌过的宏观世界了。那么量子物理是如何帮我们改变人生的？人们总是在不断地反思总结，期望从过去的问题中提升自我。然而用旧的思想去思考旧的问题，就是在重复同样的旧结果。很多负面情绪和自我批评都有成瘾性，你越是沉浸在负面情绪中，你越从中感受到自我的存在，而越如此，你越对这种模式上瘾。这是一个负循环，打破这种怪圈的方式就是启动精神的力量，用强大的潜意识来自我暗示，将你期待的未来全能自我的提前带入到自己的身体里。当身心合一的时候，那个自我会引导你去到你相信的那个未来。玻璃二象性的现象也可以证明人的看见是有真实力量的，在当下体验未来，但这个体验一定是发自内心的，无条件的相信。身体和精神的体验是同频共振的才可以。最有用的方法依然是正念冥想这个被无数人推荐的方法。当我们在体验未来时，不要被物质所控，益物而非益于物。如果我们这样想，要是我有了能买更多东西的财富，一定会欣喜若狂，那就越活越倒退了。我们必须在财富出现之前变得快乐。最好的状态是一种由内而外散发的力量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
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我值得宇宙的一切恩赐。愿你时刻保持正念和愿景，迎接宇宙赐予的美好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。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